欢迎来到伊莎伊莎动次动，你今天动了吗？嗨吼，大家好，我是 Kara， 我是来自台东池上甲道部落的阿美族。好的，让我来介绍一下今天的两位助教，欢迎左手边的大田。大家好，我是大田。欢迎我右手边的 Megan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Megan。好的，今天要教大家的主题是部落法器法艺跳起来。好的，听到法器法艺是不是觉得有点亲切的感觉呢？就是呢，今天要教的动作都是比较简单、重复性的，所以只要跟着老师一起动，你们就可以很快就学会喽。那废话不多说，赶快来暖身吧！好，我们头先往右边。准备换另外一边。好，我们头往下，好，往上，好，我们右左右 and 左右 and 左，好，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可以做慢一点，这样比较不会伤害到你的颈椎。好，我们前后前 and 后 and 前 and 后 and 前 and 后And 往右边绕圈，慢慢的，大范围的，很好。五六换左边，好，记得要大范围的绕哦，比较不会受伤。五六回正面，肩膀往上，靠近你的耳朵，耸肩的感觉。五六往后绕，很好，记得暖身很确实才不会受伤，加手往后，对，把你的动作放大就对了。 and 五六肩膀往前，加手往前，对，很好。五六，拉你的右手到左边。五六，看左边。好，身体可以往侧边一点哦。很好，换我们的左手。五六，看右边。五六，右手到后面，可以的人尽量把它靠近一点，这样可以拉到你手臂的肌肉，不行的人一点点没关系，不要勉强。 and 五六换左手，很好，现在在做暖身的动作，绝对不要勉强自己的身体哦。And 五六，右手到左边，好，记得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膝盖不要歪，一定要伸直，伸直才不会受伤。好，把你的腰尽量放出去。 And 五六，抱左脚，可以的人可以碰到地板，不行筋比较硬的人可以碰膝盖就好，但是记得膝盖一定要打直，不可以这样弯，会受伤。OK， 好，我们现在右脚往后，前脚保持90度，保护你的膝盖。如果你太过往前，支撑力量会比较多，所以会比较容易受伤。五六，
好，慢慢的起来，身体慢慢的起来。好，我们到中间停留两个吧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。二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转右边，一样慢慢的靠近你的大腿。一样不行的人不要勉强，就碰膝盖没关系。五、六，慢慢往下滑。好，记得膝盖哦，膝盖，膝盖。And 五、六、五、六，身体慢慢上，滑上来。很好。五、六，慢慢起来，左手到右边。好，打开你的肢体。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好，我们身体慢慢回来，往左边绕四个大圆，把你的身体热开，告诉你的身体，我等一下要跳舞咯，还有两圈，最后一圈，五、六，换边，很好，二。手腕脚踝动一下，右边你要确实哦，左边好，我们手脚甩一下，五六换左边，五六七八，好，身体是不是都已经热开啦？有没有确实的做暖身？等一下要准备跳舞咯。好，我们休息一下，等一下继续回来。一撒一撒，动一动。我的心跟着你，总是不在教室里，黑板上每个数字。笑填满我心中所有的遗憾，下课十分钟。
我们来学习一下我们今天的分解动作。今天的分解动作是非常简单，非常好入手，只要跟着老师，你很快就可以学会咯。好，一开始的动作，屁股先右左右，右左右，记得哦，再一次哦，右左右。好，他会唱我的心，我的心。So， 一开始在这边，然后打出去，画一个圆下来，放到你的旁边。好，加上屁股，右左右。好，现在到右边的时候，肩膀右左右，肩膀右左右，然后屁股到左边，所以是左右左，有点协调一下哈。好，再一次，我们先到右边，然后加肩膀，右左右。好，靠近的时候把它盖进来，盖进来，走三步，一二三，到这边。好，再一次哦，从头一开始的动作，五六，右边屁股，我的心，跟着你盖进来，右左右。好，到这边的时候，一二三，上面两个，一个两个三个，到下面，五六七八，可以吗？再一次哦，从这里哦，五六七八，一 and 二三 and 四。好，到这边的时候，他会唱眼睛，眼睛，可以吗？眼睛，一样的脚哦，右左，可以吗？从头到这边一次，五六七八，我的心跟着你，总是不愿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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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眼睛。好，在这边的时候，下一个动作我们请 Megan 老师来示范。下一个动作，好，下一个动作，胸口帮我上下上，换边两上下上。OK， 再一次哦，五六七八，上下上，上下上。OK， 双手借我往前踩踩踩踩踩踩踩八个，双手慢慢的打开。OK， 一二三四五六七八。OK， 很好。那我们再一次哦，从这边眼睛停好，左脚踩出去哦，五六七八，二三 and 四，踩踩踩踩五六七八。踩完的时候，右脚踢，左脚踢，右脚踢，左脚踢，可以吗？好，这一 part 你们就学完咯。前面的歌词我们从头跳一次，五六，右边屁股，右左右，哒哒哒，右左右，停住，上上下，出去出去出去，眼睛胸口，一 and 二三 and 四，往前指 and 慢慢放下来，踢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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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五六七八。好，他等一下唱到下课的时候，很开心的下课跳起来，下课十分钟的恋爱，所以是四个，一二三四，脚是右左右左，然后加上手，五六七八，右左右左，然后这时候加快你的脚步，跑跑跑跑跑。好，右脚在前，一 n 二三 n 四，总共跳四次，可以吗？从下课哦，六七八，下课十分钟的恋爱，跑跑跑跑跑 跑, 跑，往前一 n 二三 n 四，五 n 六七 n 八。好，全部的动作都已经学完了，你们记得了吗？好，我们来看看今天的动动大来宾跳得如何呢？请看。有跟你们说，今天考试第一名。哇！就是，就是我今天看到我喜欢的人。谁呀？谁？是谁？跟别人说，叫草皮。哇！草皮来了，真的，谢谢。心。
是不在教室里，黑板上每个数字都变成你的眼睛，再生气再着急，所有感情牵着你，不愿意失去共同的光阴。我的心跟着你，总是不在教室里，黑板上每个数字都变成你的眼睛，再生气再着急，所有感情牵着你，不愿意失去共同的光阴。下课，十分钟的恋爱虽然有一点短暂，你的笑填满我心中所有的遗憾。下课，十分钟的感情我将全部输。曾经掀起过一股青春校园风潮，很多的爱情故事呢，都是在教室以及操场上发芽的。像2004年，斗鱼。你们不要再打了。曾经有一份真挚的感情在我面前，我却没有珍惜，失去之后才后悔莫及。人生最痛苦的事情莫过于此。如果我要在这个感情上加个期限，我希望是10000年。阿浩，你演错戏了。什么？是的，他演错了。而在2011年，那些年我们一起追的女孩，更是让全台的沈佳宜都红了。哇哦！笨蛋，大笨蛋！
我就是笨，才会追你追了这么久，我就是什么都不懂。你根本什么都不懂。为何他们总是在校园谈恋爱呢？是因为下课时间太长，不如下一次就跟着我们一起跳舞咯。我的心跟着你，总是不在教室里，黑板上每个数字都变成你的眼睛，再生气再着急，所有感情牵着你，不愿意失去共同的光阴。十分钟的恋爱虽然有一点短暂，你的笑填满我心中所有的遗憾。十分钟的感情我将全部输于你，多希望能够永远。好的，谢谢大家。还喜欢今天的舞蹈吗？大家不止在电视上才可以看到我们，在 YouTube 也可以看到我们哦。记得搜寻一莎一莎动次动，我们下次见。Thank you.